在雾峰巷弄里，烧破脏面馆以一锅熄火慢熬的大骨汤，温柔了每位旅人的胃。清炖汤头澄澈甘甜，不添味精与化学调味，喝到底仍余韵悠长。半透明的猪软骨炖得软嫩滑口，像蹄筋般弹润，轻轻一咬便散出浓厚肉香。红烧、川味与番茄牛肉面各有不同风景。番茄不是溶于汤底，而是真实果肉带来自然酸香；川味则以花椒与辣椒慢慢堆叠馨香，温柔却深刻。高山高丽菜清脆甘甜，小石豆钱与海带卤得入味不死咸，每一口都显得真诚。新品面疙瘩 Q 软滑顺，像在舌尖跳舞。面粉与鸡蛋在滚水中相遇，成就一颗颗温暖灵魂的小面团。再配上稀有的凉笋沙拉，清甜细嫩，更让人难忘。这间充满书卷气的小店，不只是面馆，更像一场关于慢食与温度的相遇。